欢迎来到新兴消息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互相演戏3年，赵丽颖、冯绍峰用婚姻试错，只是苦了儿子和冯母。由赵丽颖主演的《陆贞传奇》正在重播。根据数据统计，虽然播放时间在白天，但收视率依然非常可观。力压孙俪、杨幂等人，一度达到全国第一，收视率女王名不虚传。这是赵丽颖崭露头角的第一部大作。当时的赵丽颖远远没有现在沉稳，演技也略带青涩。可就是这样一部作品，居然在多年之后重播获得这样的成绩。究其原因，还是因为赵丽颖出道多年，建立了极其优秀的观众缘。即便中途经历了3年婚姻，也没能动摇她的地位。而种种迹象推测，这段婚姻很有可能是赵丽颖为自己的人生进行的一次尝试，婚姻路只是她的一次试错罢了。为什么这样说呢？16年出道生涯，2场翻身仗。2006年出道的赵丽颖，目前在娱乐圈已经走过16年了，在这期间，她始终非常清醒。从最开始，她就将人设立于了不败之地。通过《陆贞传奇》和《花千骨》爆火后，赵丽颖瞬间跻身85花一线女星之中，强势霸占了一块蛋糕。当时霸占娱乐圈的都有谁？杨幂童星出身，早早累积了无数粉丝。刘诗诗气质高洁，一股清流。唐嫣更是将甜宠人设走到了极致。对于赵丽颖的爆火，一众网友从身材到气质到家庭背景，将赵丽颖嘲讽了个遍，恶意扑面，而圈内也无人帮忙。如果换个心理素质不好的人，可能此时就已经心态崩了。可是赵丽颖居然就这样硬扛了下来，并且凭借实力硬生生将这些贬低转化成了夸奖。出席晚会走红毯被嘲讽驼背没气质，她就苦练形体，培养自信，再出现已无人能挑刺。现在一张娃娃脸更是可见女王气势。赵丽颖练杯，圈内无人结交，被嫌弃农村娃，她反而在节目中大方直言：“我就是农村走出来的，父母就是种地的。”这实诚的态度获得了无数观众的好感。对比当代娱乐圈中动不动上8组上5代，恨不得标榜自己是皇室后代的星2代们，赵丽颖真的强太多了。无数明星长期霸占资源，演着烂片还要营造着他们的亲民人设，已经快要看不清自己演员的身份了。所以，仿佛一股清流的赵丽颖，硬生生在这群人铸造的堡垒中撕开了一条裂缝，还将所有的黑点变成了自己的亮点。其次就是作品方面，赵丽颖更是没有走过一步错路。有人曾统计过，由赵丽颖主演的所有电视剧加起来的播放次数，竟然高达1800亿，这是目前所有女星中最高的。当然，这也有拼命3娘参演作品比较多的原因。刚刚爆火时，赵丽颖曾和陆小传过绯闻，可惜因为她为不服，她被陆小粉丝狂骂不配。面对这些谩骂，赵丽颖始终用实力和表现做回复。拍摄《花千骨》时，各种高来飞去的动作需要演员频繁吊威亚完成，赵丽颖从来没有拒绝过。而在拍摄时宫锁沉香时，剧组准备的是真的马匹，农家女出身的赵丽颖完全没有骑过马，小个子的她刚刚站到马前时，只感到恐惧。可是为了拍戏，她先是学习了马术，然后在拍摄从马背坠落的剧情时，更是拒绝使用替身，就这样直接背着一身剑矢从马背重重摔下，敬业程度让人钦佩。凭借这些敬业行为，她虽然没有和圈内的人建立多么深厚的联系，但是却获得了一众的好评，不少人都不再排斥和她搭戏。这是赵丽颖面对那些质疑打下的第2场翻身仗。自此，
她彻底在娱乐圈站稳了脚跟，从农村女孩到收视率女王，她当之无愧。可就是这样一个清醒强大的人，怎么会选择突然结婚？为了突破现状而结婚？站稳脚跟后，赵丽颖曾一度陷入和杨幂等人同样的地步，有知名度，有作品，但是要做到突破却很难。如果长此以往，她很有可能会像曾经的自己一样，被新的赵丽颖女孩取代。关系到未来发展，一向坚定走自己的路的赵丽颖也动摇了，她必须探寻新的成长之路。赵丽颖需要考虑2个方向，一是在作品方面突破现在的偶像剧，进行转型；二是如何给自己的娱乐圈之路增添一层保障。就在这时，冯绍峰通过女儿国和知否走进了他的视线。冯绍峰一直以风流出名，他在娱乐圈一直不温不火，出现在众人视线里，大多都是因为又和哪位女友公开了恋爱关系。可是他也有资本风流，背靠着几十亿家财，他完全不需要像赵丽颖这样拼搏或者胆战心惊的规划。借着这2部剧，刚好处于恋情空档期的冯绍峰，向正当红的赵丽颖抛出了暧昧的邀请。而正在因为未来人生规划动摇的赵丽颖，也通过冯绍峰看到了婚姻这条路。既然单靠娱乐圈发展没法完全保证生活的稳定，那搭配上一个有着殷实财富基础的婚姻呢？冯绍峰在圈内一直是好聚好散的代名词，风流多年没有爆出什么感情污点。赵丽颖选择他是经过深思熟虑的。虽然有不少女星因为婚姻闹得歇斯底里，成为笑话，但是赵丽颖相信自己的眼光，也相信自己的性格，不会让自己落到这种地步。赵丽颖不知道这步路可能通向什么方向，但是她一直是一个敢于行动的人。做下决定后，她就放任自己沉溺在与冯绍峰的恋爱中，并且一开始就奔着结婚而去。这也是赵丽颖为何会那么快就怀孕的原因。她想通过经营婚姻，突破自己目前的状态。这一步非常冒险，通过实际反馈来说，也不算是什么好路。和花花公子的婚姻为她带来了新的话题和热度，而已婚生子却状态不减的模样，让她在演艺圈可选择的角色范围更广。但其中的辛酸，只有赵丽颖知道，哪有那么多铁人，不过是在强撑罢了。2人刚刚官宣时，知否已经在热播，获得了极为优秀的反馈。但是这部剧正经来说，还是在2人结婚前拍的。而婚后赵丽颖的首部作品是《你和我的倾城时光》。这部和金瀚共同主演的作品，除了让金瀚获得了一众颜粉外，赵丽颖的状态肉眼可见的下滑。剧中造型不算亮眼，剧情更是有些干瘪，除了真爱粉外，没有多少好评。这样的反馈无疑让赵丽颖憋了一口气，她从不是轻易认输的性格。所以2019年产子后，她紧接着就再次投入了拍摄，先后和王一博搭配拍摄了《有匪》，获得了6.3的评分。紧接着和吴磊一起主演的《法医狂妃》也不尽如人意。婚姻除了为赵丽颖带来一个可爱的宝宝，没有其他帮助。更过分的是，冯绍峰居然还在婚内爆出了出轨丑闻。一切的一切，似乎都在努力将赵丽颖拽入他之前极力想要避免的低谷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能经营3年婚姻，已经非常不错了。最后选择一拍两散，也是完全可以预见的。3年婚姻是赵丽颖经历的一次人生路的试错，她一直很清醒，努力过了，及时止损是最佳的选择。2个人的婚姻，冯绍峰早已退场。面对赵丽颖的这个选择，伪装3年的冯绍峰是真正的松了一口气吧。会选择和赵丽颖结婚，对于冯绍峰来说，也是一次大胆的尝试。已经在娱乐圈风流多年的他，各种咖位、年龄、相貌的女孩他都撩到手过，
可是没有一个女星愿意冒着自毁前程的风险，为他留下一个孩子。直到遇见赵丽颖，冯绍峰和赵丽颖闪婚时已经40岁，本身就到了回归家庭的年纪，所以两人一拍即合，互相表演了这场甜蜜真爱。可惜婚后由赵丽颖带来的关注热度，让风流不断的冯绍峰完全吃不消。虽然他很努力地扮演出专一好男人的模样，却还是被曝偷跑到四川成都偷吃。虽然后续被冯绍峰工作室辟谣，但是有媒体深扒冯绍峰行程发现，和聊天记录里完全对得上。而当时的赵丽颖刚刚生产完成，甚至还没出月子。两人离婚后，冯绍峰曾一度表现得失意又颓废，但是相对于后半生的自由来说，他应该是狠狠地松了一口气吧。赵丽颖转型成功，却苦了孩子。离婚后的赵丽颖也重新找回了当初拍摄《陆贞传奇》时的感觉，仿佛新生。这次，她真正做到了突破，通过《幸福到万家》和《风吹半夏》成功转型。在别的女星还沉迷滤镜和美颜，生怕自己美貌不再没有关注时，赵丽颖已经学会了如何抛下这些东西，用真正的演技来支撑自己的演艺圈之路。其中《风吹半夏》还让她获得了白玉兰奖最佳女主的提名。在这场堪称表演的婚姻中，冯绍峰妈妈成了婚姻不和的唯一挡箭牌。自从两个刚刚爆出结婚预告，就不断有网友强行捏造赵丽颖被婆婆嫌弃的话语来混淆视听。等到两人离婚，这种言论更是占据了主流。可事实却是，冯绍峰和赵丽颖在3年婚姻中早就貌合神离，聚少离多。两个人的孩子想想一直都是由冯绍峰父母悉心照顾，妈妈对赵丽颖这个既让儿子收了心，还带来了一个宝贝孙子的儿媳并无恶意。现在甚至传出信息，有意撮合两人复婚。除了冯妈妈这个挡箭牌被反复利用外，两人唯一的孩子想想所受的伤害是最多的。两人离婚时曾约定共同抚养孩子，实际上目前已经4岁的想想基本在冯家长大。根据近期拍到的赵丽颖带儿子迪士尼游玩的场景来看，母子两人的关系略显生疏。大热天的赵丽颖裹得严严实实，却还是耐心地陪着想想玩了一整天。可即便这样，面对赵丽颖的触碰，哪怕是肩膀，想想都抗拒地直接甩开。儿子这种状态，是赵丽颖万万没有想到的。她本来以为母子连心，即便自己再忙，也能和孩子相处都很好，但事实又一次给了她警醒。近期，根据部分媒体透露，为了修复和儿子想想的关系，赵丽颖甚至想直接夺得想想的监护权，为此停工息影都有可能。短短3年婚姻，为赵丽颖留下如此多的纠缠，当初选择这条路时，她一定没有想到。结语：对于这场婚姻，赵丽颖敢于试错，坚持自我，最后的结果还是不错的。她没有陷于婚姻的纠缠中无法自拔，而是成功脱身，并完成了转型。也希望想想能够明白妈妈的苦心，